分手，安全感不够，选择向前走，坚持将我保守。曲帅到分手让周汤豪爆红，连两年登上跨年舞台，走到哪唱到哪，人气红不让。但幼时父母离异，出身演艺世家的他爸爸是演员周雨侯，早在14岁那年也曾在母亲 Billy 的专辑中崭露头角。你不要担心我去把妹，还是吊着拉，你管我再多，管我吃太多还太多。遗传老妈的音乐天分在歌曲中大秀 rap， 21岁时又跟巨星蔡依林热唱尬舞。我现在有一点痛，该怎么解决你寂寞？你说了两三分钟，我愿意花两三年去做。帅气形象备受关注，同年个人免费演唱会上成功募集3000位粉丝到场支持，顺利达成发片门槛。2012年发行第二张专辑，举办首场售票演唱会后，却选择退居幕后，担任 DJ 跟制作人。我一直以来听这么久，有一个最大的原因就是因为大家一直觉得说我是偶像，我是唱跳，我是谁的儿子，所以我不管怎么样做，我没有人会认真的去听我的音乐，或者说给我那个 credit。然后那时候角头的时候，甚至其实那时候我写好曲，原本是想说给别人唱，我不想要自己唱，对，所以那时候有这个机会，我觉得很开心。一曲角头让外界看到他的创作实力，正式回归歌坛后一鸣惊人。专辑中的5首歌攻占各大音乐排行榜 ，YouTube 点阅率总共突破1.2亿，让周汤豪声势锐不可挡。跟 Billy 感情深厚，不止常公开真情告白，更写歌曲表达对母亲的爱意。Thanks for everything， 我们母亲联系。As long as we believe， 只要在一起遇过天晴。一个人撑起了整个家，我是家里唯一的男人，我不会让你失望。我一定会把这个家扛起来，能当你的儿子我很骄傲，不能没有你。 I love you。 所有的一切因为有你、oh。